你有用过木炭吗？知不知道木炭是如何制成的呢？不知的话，今天就带你到大马知名木炭产地霹雳州太平十八町炭厂开开眼界。十八町炭厂依旧坚持采用人工制作，红树木从入窑到出窑的过程需要28日，所生产出的木炭多数出口至日本，是木炭中的顶级优质产品。木炭使用于无烟烧烤、茶道、医药加工等等。目前十八町炭厂已逐步融入观光旅游，是霹雳州太平旅游不可错过的景点之一。 OK， 来到这个炭厂了，好，聊到木材。这个是炭厂，好热的嘛，热上加热，都是看到木材全部是从那些船是运过来的。哦，那些船
婆定細婆。總之我哋今日有炭廠就出咗一身汗。可以係放曬落去，佢先封咯。佢有分成用大火燒定細火燒，佢十幾日嚟燒嘅都係啊。多少间我们呢有给这个政府批的那个可以做碳的这些公司呢有差不多144个。144个。对。碳窑呢碳窑有差不多489例批准的。489例。已经批准了，所以操作我们就不知道了，有些有操作有些有操作。哦，你哋想唔想探世界呢？要探世界，记得嚟行探厂转一转运啦，喂！叫 Patrick， 我家里早期两代都是南洋过来这边经营生意，算是家族生意。我们经营了将近要120多年，所以我们是经历了四代人在经营。只有早期的经营方法有一点特别的，就是说我们并不是做火炭，我们只是把比较简单的把这些红木摘回来的红木，我们砍伐了之后，我们转运到槟城，槟城再转运到香港，那是早期的做法。因为早期马来西亚跟香港是同在一个殖民政府之下的一个系统。你如果要看历史的话，早期这个地方它并不是因为像其他港口，它是因为渔业而延伸出来的一个地方。它早期是因为在太平这个地方酝酿了非常多的细米，这个港口早期是为了运送出口所有细米而延伸出来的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因为有了细米而开发了之后呢，再慢慢引进所谓的南洋窑。所以你在马来西亚可以找到这种两大类型的窑，基本上在双溪大年和柔佛州的窑呢，它是双门式的，我们这种南洋窑基本上是单门式的。基本上很多人会统称为日本人，基本上早期我们都叫南洋窑。南洋窑基本上我们统称为南洋窑之后，这种东西都是从中国带进来，是进来了之后它本土化，变成南洋这边特有的一种特色。它是属于中国人的智慧，也是属于中国人的一种技术。包括造窑也是这一班老师傅也是从中国过来，经营者也是从中国人过来。这个地方本身人家叫三井，因为早期进来经营的是日本人，但是由于技术的问题而导致他们倒闭，这是很多人在这个部分有误会的。你们这些资料考察，你们可以去 refer 太平田野调查工作者李永秋，他里面都有写明关于这一边的历史。这边主要还是在生产木炭，木炭早期都是在本地内销。北部基本上它市场跑是很简单，38%是在我们马来西亚这一边内销，78%大部分都会被出口到国外，主要买家还是日本。但是最近来自中东、韩国、大陆、中国大陆都有很多进来洽谈这个问题，是说这个东西是属于保护类的东西，所以是非常难出口，除非获得双方国家的认同你才能出口。出口基本上分为两大类基本上木炭在早期人心中它只是一种很 common 很普通的东西，但是到了今天它基本上属于是高消费群的一种物品。加上出口到日本，基本上去大家去日本旅行都会看到
它只会出现在烧烤店，其余的都会进入我们所谓的工业里面，它会进入药业，会进入工业等等，包括我们汽车行业都会有它的出现， water filter 都会出现这一些东西。基本上早期一带一路来这一边，它并不是以商业用途而进来这个地方。一带一路的概念只是说他们在商业这一边方面它并没有牵涉我们太多，只是说早期南洋华人进来了之后所延伸出来的一带一路的关系，所以它 one belt one road 基本上经济并没有牵涉到这个行业太多，它只是说华人如何在南洋这边扎根发展跟后期所看到的这些文化，这是基本上一带一路在我们这边所看到的概念。商业用途基本上是因为这个货源很少，在世界上非常非常的少，基本上 demand 是 more， 然后 demand 是 more than 我们现在可以 supply 的东西。然后世界上做碳最好的植物基本上只有最好排第一的是松木，但是问题是松木是用上百年的时间来成长，而且成长的效果是非常的慢，我们一棵树只要用30年的时间我们就可以达到我们要的效果，基本上它符合了经济效应，基本上你可以是说它是全球仅剩一个合法的出口国家。全球，因为我们有一个系统来自早期英殖民地政府留下来的一个系统，我们如何砍，如何收成，再如何出口，再如何再翻种，基本上我们现在已经延伸到早期120多年前的森林，我们是一个 rolling system， 我们只开发了38线作为商业用途，78线我们仍然继续保存下来作为这个海岸线的一个帐篷，就是保护这个海岸线，不让这个海岸线崩堤，就像很多国外所面对的问题，它是一个天然的帐篷。